护工以为是自己的失误，意外害死了著名小说家哈兰。但就在他准备认罪后，却又出现彻底洗脱他嫌疑的证据。护工到庄园后，突然想起管家说血检报告还在，他记得管家在庄园有个秘密藏匿点，他来到那个地方，成功找到了血检报告。虽然这是对他不利的证据，但他还是毫不犹豫地交给了侦探。但侦探看完后，却突然大喊，血检报告里根本就没有吗啡，这下护工的嫌疑彻底洗清。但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其实这个案子的凶手就是兰森。在生日聚会上，他和外公大吵了一架，因为外公告诉他，他的所有遗产都会给护工。不甘心的兰森决定杀人嫁祸给护工，毕竟杀人犯是没有资格继承遗产的。于是他悄悄从三楼暗窗潜入，把护工医疗包的吗啡和针药调换，还把医疗包的解药偷走。但是他没想到的是，虽然他换了药，但是因为护工又刚好拿错药，给哈兰注射的药其实就是正确的药。侦探为了验证自己的猜想，准备了两瓶药，让护工拿吗啡给自己。护工只是感受了一下药品，拿起一瓶药就递给了侦探。侦探赞许的笑了，原来他早就撕掉了两瓶药的标签，而护工只凭药水在瓶子里的粘稠程度及其触感，就能无意识地分辨出哪瓶是吗啡。这是他长期以来训练出的一个优秀护工的基本素养，无论别人怎么调换药品，他都能无意识地选中对的那个。因此哈兰是死于自杀，护工完全可以判定无罪。但事情还没有结束，兰森以为外公会死于中毒，但是最后却发现是自杀，他的计划完全被打乱。为了搞清楚真相，于是匿名雇佣了侦探调查。但是他潜入屋子偷药时被管家发现，管家偷偷拿走了医疗包，还去法医办公室拿了一份血检报告，用来勒索兰森，以此获得封口费。但兰森已经从护工那里得知真相，于是干脆继续嫁祸护工。首先他先烧毁法医办公室，销毁所有可能露馅的证据，然后准备给管家注射吗啡，抢走血检报告，最后让护工独自去赴约，从而把所有罪行嫁祸给他。但护工却没有逃跑，而是留下来救下了管家，管家也成了关键证人。护工接到医院的电话，说是管家已经醒了。兰森干脆破罐子破摔，直接把自己的罪行都说了出来。这时护工却对着兰森的脸吐了出来，原来他撒谎了，管家到医院已经身亡，但为了让兰森认罪，这才谎称管家醒了。他认罪的话被一个警官全程录了下来，兰森最终被警察带走。